喜欢我就要告诉我，知道了吗，青鱼？ 最近的酒店吗？ 没什么，你喝多了，送你回酒店。唐妈，你要干嘛？你为什么一直装的好像会跟我在一起一样？到头来我只是他的替代品。你要证明是吗？我现在证明给你看。唐妈，唐妈，你干嘛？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，唐妈！ 至于，又是。 我想怎么样？啊！啊！你为什么要伤害他？我会变成这样，全部是你造成的。我得不到的，谁也别想得到！ 像他这样的恶人本就不该存在这世上，这世间的规律皆有因可循，没有唐茂也会有其他人。文素汐的劫难并不会因你今日的行径就有所改变。身为天星师，你连这点都不懂吗？你当真要拦我？ 在我的身上吗？你可别忘了，如果当日不是你擅自流转能量，今晚就不会死。带他去善财方爷那儿，这里我来善后。 真麻烦！你本来想带文素汐好好嗨一下，结果呢，中途你不胜酒力，喝了几杯就多了。今天你从来没见过我，也从来没见过赤羽。明天一早醒来，文素汐就已经离开酒店了。还有，给你一个小小的惩罚，你只要一喝酒就会想要吐。